大家好，我是刘红云。今天呢，再给大家分享一个针对这个孩子这个咳嗽的一个小方法。你看这个，因为最近呢，这个保定这个感冒的人特别多这个包括孩子，这个大人我觉得还好说，感冒了该打针打针，该吃药吃药，该扎针扎针。这个小孩就很麻烦。吃药不吃，然后扎针就哭，所以呢弄得就很没有办法。那我今天呢就是分享一个针对这个小孩咳嗽的一个小方法那如果咱们自己家孩子感冒而且呢咳嗽比较严重他又不愿意打针又不愿意吃药，那你回家呢就搞点洋葱，不用太多弄上半颗洋葱，然后呢你拿那个纱布把它裹起来。那个半颗洋葱把它切碎切碎拿纱布裹起来，裹起来之后拿着那个洋葱你就给它来回呢就擦脖子前面，然后擦他的胸口，稍微擦一会儿，来回擦稍微擦一会儿之后，回头再让他喝点温水，你就会发现他的咳嗽症状马上就减轻了。这个方法呢虽然是超级简单，但是确实超级有用就我家孩子这个咳嗽不舒服，然后呢我一说给他扎针他就哭，所以没办法，我就用这个方法去给他弄的，效果还是非常好。那希望呢这个方法呢也能帮到您家这个宝宝，谢谢大家。